有够大心的人免怨叹，误会拢是爱情的坎站。我迄阵卡输轻解碎，卖怪你太敏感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拍的这首歌呢，叫做《倔强的孤单》，倔强的孤单。非常荣幸呢，找到士林，来帮我拍这支 MV。对，因为这首情歌呢，其实，他的这个脚本呢，其实还蛮孤单的，然后也蛮揪心的，所以呢，找士林来拍呢，就是应该他深受。就是深受其害，然后有一种这样的感受，所以他有这样的心情呢，能够参与这支 MV 的拍摄，我想是我应该有这个心有戚戚焉的那种感受。我觉得老师回答一个问题，我现在已经千疮百孔的感觉，为什么会这样？我第一次听到，因为那时候老师的 demo 是跟那个 MV 脚本一起寄来的，那我听了一半 demo 之后我就关掉了，因为听不下去，因为是我就觉得。感情丰沛到哇，自己在家里情绪好像都有点快 hold 不住，然后我就又看完 MV 脚本，然后就觉得故事很感人，然后所以我就决定把剩下的力气跟情绪保留在 MV 拍摄的当天。我最印象深刻其实是副歌的开始的第一句，我也不晓得为什么。害着我倔强的孤单，跋山过岭，应该是这句对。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就觉得就是看起来好像真的没什么，可是我今天可能是因为一直背着很多的行囊，然后一直在上上下下，然后爬一些相对比较危险的山区小路，就觉得后来听到这一句的时候就很多感叹，我真的也说不上来，就是感觉好像冥冥之中没有明明没有说了什么，但是却又说完了所有的东西。其实有时候一首歌是这样，就是说你在酝酿那个情绪的时候，突然你也不一定要看到它的词是什么，有一段旋律的时候，可能你就会影射自己的一个生活的情绪里面，然后直接就反馈在里面，啪进来了，然后那个感动就来了。当情讲自由，该爽快的我。